之前夏天刚刚夏天的时候，我们刷的那种有一点点透明的白色的，可以看出对比。这边是刷过，这边是没有刷过的，然后还留了这么多，一直到这儿有一个小阳台都没有刷，还有前门有一个小阳台也没有刷。今天我们要把这边没有刷过的地给刷掉，然后先把地板上那些浮尘还有渣子稍微扫一下，再刷。这个拐角特别容易积累一些灰尘啊，一些蜘蛛网啊、落叶呀、什么的。这个是什么东西滴上来了，这很好用。最好是有那种像金属铲子之类的平头铲。这边已经刷完了，可以看到还是有区别的。现在我要刷这个小楼梯，像这种天气的话，大概要干7、8个小时，所以下午哪里都去不了了。等明天早上就可以在这里走来走去的了。这是自助洗车的地方，把车开到里面，我们现在正在排队。一次的话，它有3个标准，199到379，3个价位。是拿水枪自己洗的。这个第一步是预洗，是带有刷子的，每个都是10块钱。这个自己洗的话，就是10块钱10块钱的，加时间就行了。做了可乐鸡翅，这个是土豆泥培根卷，这个是我第一次做，温度可能有点高，形状有一点不太好看了，但我刚尝了一下，味道超赞，一盘搭配起来也挺好看的。这是他们网站的那个购物袋，这应该是送了一个小人儿，诶，这个没有哎。太好了！哇，好可爱！一礼盒，它应该价值是1700，然后它只卖499，粉色的盒子不错。哇哦，这个是它的一个精华，这个牌子也没用过，面膜。这个是修丽可的一个防晒拉针选的一个什么东西？保湿的 cream 镇定霜。这个是身体喷雾吧？这是它本身它自己的品牌 Skin City 的。挪威也有兰芝了，超开心！这是它新出的一个唇膏，睡眠面膜，这个最经典的，这是我上大一的时候就用过的。还有几个发夹，这个发夹的质量要好很多。